回来了，哎，买了。行，回来了。啊，哎，买了。行，我给你拿着吧。好，你拿这个，这个送。咋啥呢，美女？没事没事。给买一箱，不知道够不够喝。应该够吧，坐着吧。啊，应该够。好，我把门关上。喝点。啊？不用，我这有矿泉水。你家老爷们儿，喝点酒再来，喝点吧，我给你洗。 那麻烦你了啊！来，哎，你这要钥匙链儿啊，钥匙链儿。哎，哥，喝点儿。啊。你平时都乐意做点啥呀？嗯，兴趣爱好。 你稍等啊，美女，来个微信，我看一眼。嗯，他说他等会儿过来，说就是给我换个房间。换啥房间？换房间，住这不就行了吗？总不能，不是不太好啊，咱俩。哎呀，有啥不好的？你住这就行，我早上要早起，我不睡都行，我不得陪着新娘化妆吗？啊，那我还是跟他说一声吧。 行，跟他说一声吧。让他还是换一个房间吧。嗯，行，跟他说一声吧。让他还是换一个房间吧。嗯，行。为什么要换一个呀？你睡这不就行了吗？你睡你的。真不麻烦吗？真不麻烦，我早上还要早起。啊，行。行，那我去冲个澡，然后你在这坐会儿啊。啊，那我先出去吧，等你那个洗完我再进来。不用，哪有那么麻烦，我洗澡快，在这坐着就行。拿这玩意儿当钥匙链儿。 太吓人了，撤吧。那个，我拿酒。我给你拿酒是吧？有点渴了。对，有点渴了，这要不把杆子空调太大了。喝吧。行。在一起喝点吧。那个不行，我先去洗个澡吧。你洗啥呀？你不用洗，就躺着就行，我不嫌你麻烦，躺着吧。不介意啊。嗯，喝呀。